大家好，我是鸟鸟。我在脱口秀大会上讲了一些内向的段子，现在还有点出名了哈，所以我现在是出了名的内向，以至于别人看到我参加聚餐都会跟我说：“你竟然来了。”我说：“是啊，不是你邀请我的吗？”他说：“但我没想到你真的会来呀。”当时空气安静了1分钟，轻轻松松又产生了一个社交名场面。人们觉得内向的人好像完全不出门，但其实内向的人也是会户外运动的。有一次我去玩飞盘，网友说竟然连鸟鸟都去了，我觉得很奇怪，飞盘狗都能玩。我为什么不能玩呢？当然人们可能宁可和狗玩，因为虽然狗也不说话，但它们看起来比较外向。这里也没有说外向的人都是狗的意思。还有一次在健身房，我练得满脸通红，面目狰狞，突然有个人走过来指着我说：“他是鸟鸟，他是鸟鸟。”当时我就想，糟糕，被发现了。但我灵机一动，突然大笑，我说：“哈哈哈哈，没错，我就是鸟鸟。”那个人说：“对不起，是我认错了。”以上是社交名场面第2则。我觉得内向的人社交之所以困难，是因为大家对内向还有一些误解。在一些人的理解里，我好像都不能快乐，不能笑得很大声。如果笑得大声，人设就破了。但内向的人也是可以大笑的，不能大笑那不叫内向，那叫抑郁。我经常大笑，看短视频大笑，听脱口秀大笑，被人认出来也会大笑。哈哈哈哈！我为脱口秀付出太多了。很生气。其实内向的人只是不太喜欢社交，不是不能社交。内向和社恐是有区别的。真正的社恐、密恐、恐高、洁癖、强迫症，那都是病。内向又不是病，病至少是可以治的。内向只是一种终身伴随的性格缺陷，不影响寿命。我甚至认为我们内向的人活得更久，万一活得短呢，我们也不会到处说。有人问我说：“你希望别人怎么对待你们呀？”我说：“你把我当正常人就行了。”有时候外向的人和我说话也会有点小心翼翼，我心里就有点生气。说好的外向呢？怎么遇到内向的人就不会说话了？我内向还是你内向啊？托布花托总在书里写啊，他小时候也很内向，但后来他明白，和人沟通不是说话越多越好，关键在于是否让对方觉得你在倾听他。技巧高超的人，即使一直说也能完成一场社交。原来这就是内向者的技巧，我以为这是内向者的症状呢。你想想，别人问你吃水煮鱼还是小龙虾，你说别人问你喝奶茶还是喝可乐，你说别人问你是不是不想跟我说话呀，你说你是完成了一场社交，你也没有第2场社交了。其实上了节目之后，我的社交还是比以前轻松了一些，因为我心里有底气了。之前我害怕我内向影响工作，影响关系，但现在我有演出，有观众，我知道即使我做真实的自己，也总有一部分人会喜欢我，甚至大家都更爱跟我在一起，因为只要有我在，场面尴尬就怪不到他们。最后我想说，虽然我话少内向，会突然哈哈大笑，但我是个正常人。谢谢大家，我是正常的鸟鸟。